我就记得那时候是在那个医院的旁边的楼梯间，对，就抱着自己在那边抱着腿，然后就痛哭这样，然后就一直发抖。对，那一刻的感受就是你终于了解什么叫无力回天。以前人生没有过失去的感觉吗？然后失去妈妈以后呢，我后来才发现，其实是要花好几年才能够真正的走过来。最难熬的是，当你知道是无力回天的时候，医生会告诉你说，可能就剩下一些时间了。对，我就记得那时候是在那个医院的旁边的楼梯间，对，就抱自己在那边抱着腿，然后就痛哭这样，然后就一直发抖。那一刻的感受就是你终于了解什么叫无力回天。因为他一直说要去夏威夷嘛，然后那时候就工作忙啊，各种的事情，我从来没有完成过这个愿望，所以我很想要回到那时候的时刻呢，能够带他去夏威夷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当时在拍电影的时候，等我因为我妈突然病重，对，那等到我回到医院的时候，她已经失去意识。如果早半小时或早一个小时，我是不是能够跟他说最后一段话？对，所以会一直以前会一直在纠结在这一点上面，直到这一两年我才真正的理解啊，不再后悔了，然后也不再会觉得说需要回到哪个时刻怎么样了。那一刻我才了解，而且也慢慢的发现，就是连我老妈离开以后。都还留礼物给我，对，他其实让我重新看待自己的人生，我对很多事情就不再那么在意了，我也不再会紧张，没有什么事情大过生死，对，而且有些东西你再做什么努力，他也没有办法照你想要的。那你觉得他是一个怎么样的妈妈？对你来说有什么最大的影响，或是影响你最深的句话？他很坚强，他像一个男人一样，他就跟我讲说，你做一个男人，你一定要白手起家，你要靠自己，你不能让自己的女人累。反正我很多那种想法都是他先给我的。我最深刻的他就是讲白手起家这四个字，因为那时候我才小学，我才三年级，他就说你不能靠别人，白手起家，我小时候只想去外面公园玩啊，这是什么什么意思？要自己赚钱，然后怎么样？你要白手起家哈，要让别人看得起。他只是这样，就是刀子口豆腐心，讲得很硬。像我给他的钱呢、啊，他最后都把我存起来。离开以后，然后我爸才说，妈妈好像有帮你弄一个账户。我想说应该是拿去买包包，结果。那里面账户还有几百万，他就一直存着。最记得是带我爸妈去要买房子给他的时候，这个印象很深刻，就会看到他的眼神就很开心。然后两个同时在看的房子呢，一个比较贵，一个比较便宜。然后他明明就是看到比较贵的那个，他是眼睛为之一亮，可是他就是说那我们买另外一个吧。然后我后来就买了那个他真正喜欢的那一个给他。因为那个是很棒的感受，我自己是，建议我身边的朋友，如果有亲人，得到癌症的话，我都会建议他们一个不同的处理的方式。如果是早期的话，我都建议他们可以试试看比较好的中医，还有让他们照平常一样的生活。我那时候，对啊，我就采衣娱亲嘛，就跟他闹。然后因为他很喜欢吃甜的嘛，所以就每次都带芋圆啊，然后豆花啊什么的。然后我朋友们他们也会轮番带好吃的东西给他，然后还会去跟他讲笑话。所以他前面是真的有好起来的，对，原本真的有好起来的。最佩服妈妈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就他真的很坚强，然后他很善良。这两点是我一直觉得他很不一样的地方。
然后我就觉得好像有他在，什么事情都搞得定。平常言语上会说我爱你吗？你会表达出爱吗？哦，我会。而且我建议所有人真的要多表达。我妈离开的时候，我就会跟我爸讲，我觉得太重要了，一定要找方式去表达，而且一定要抱抱他们，因为抱一开始都很尴尬的。我爸也会，一抱下去，他就会这样拍你。好了，好，那一刻他是告诉你说，好了啦，好了啦。可是你就继续抱着他。如果你能够超过10秒、20秒，两个人会有一种很特别的感受。所以反而是在妈妈过世之后，跟爸爸感情就急速的升温，对。是，因为我妈妈那时候在医院的时候，我爸每天陪着她嘛，然后我才发现，在那时候爸爸其实是很无助的。长大的时候你会发现，他们有时候也无助的像小孩一样。哦，因为我就看到我爸是忍不住就自己然后开始掉泪，因为当时都知道我妈妈时日无多嘛，然后我就去抱抱她，就那一次算是我们开始了这个打开这个拥抱的盒子，不突破她的心房，那有一天如果真的失去了，哇，会超后悔的，一定要找新的方式跟他们相处。我们现在很像朋友，很像兄弟这样。我们两个会大概每天大概9点10点的时候一起 FaceTime， 然后看篮球。现在因为篮球季刚结束嘛，所以呢我们就会看那个大谷翔平，就陪他看棒球。因为这样，所以两个人的那个隔阂就不见了。因为我知道要去哪里，他都会说不要，所以呢我们就是爸，我们帮你订好票，然后我会去看他是不是真的不要。然后如果不是的话，我就说，好了好了，就是后天了，对，下礼拜，对，走走走。但有几次，你可以感受到他真的很累，所以呢，我就试着就回到他的作息，然后就回去陪他看看棒球、篮球，然后喝个红酒，两个喝个啤酒，然后陪他散散步，就在他的作息里面这样。现在只要有机会，不管是端午节或什么的，我就飞回来去吃个饭也好。然后再走。以前的话会觉得这个是很，要工作嘛，就一天而已。可是现在因为失去我母亲之后，我知道其实一天也很重要，要创造那个回忆嘛。所以 OK， 第三届旺旺孝亲奖开始了，然后把你的父母当你的朋友，陪他们看个篮球，然后跟他们常常 FaceTime， 最重要的抱抱他们。哪怕他们不好意思，你就报警他们，对，报警处理就对了。那么欢迎大家透过词曲的创作，还有短影片来表达你对父母的爱。外面的世界纷纷。